可能很多朋友在生活中食用芹菜这种蔬菜时，一般都是将它的根直接丢掉，根本就不知道芹菜根有什么样的价值。其实，芹菜根用来煮水，对于治疗高血压是有一定疗效的，而且可以降低血脂以及增强骨骼等。所以我们建议高血压患者可以适当的喝一些芹菜根煮过的水，看看病情是否有所改善。一起来看看吧。季节交替时非常容易导致感冒，感冒虽然不难治愈，但是由于感冒导致的咳嗽总是反复发作，咳得头昏脑胀、心烦气躁，严重影响学习和工作，对生活带来很多麻烦。生活中有很多治疗咳嗽的小妙招，例如芹菜根煮水能够治疗咳嗽，对此很多都没尝试过，也会提出质疑，芹菜根煮水到底能不能治疗咳嗽呢？1. 芹菜根煮水能治咳嗽吗？芹菜甘草治咳嗽用料：甘草3克，芹菜根5克。甘草芹菜根茶治春咳的做法：煮茶喝，1天2次，1周左右有说改善。芹菜根煮水有降压的作用，芹菜的药性甘、辛、微苦，凉它的功效是平肝、清热、祛风、利水、止血、解毒，主要治疗肝阳眩晕、风热头痛、咳嗽、黄疸、小便不利、尿血、崩漏、带下等病，可以治疗高血压、高血压动脉硬化，也可以降低胆固醇，是个效果不错的日常降压的食疗方。芹菜具有一定药理和治疗价值。现代药理研究表明，芹菜具有降血压、降血脂的作用。由于它们的根、茎、叶和籽都可以当药用，故有厨房里的药物、药芹之称。由于芹菜的钙磷含量较高，所以它有一定镇静和保护血管的作用，又可增强骨骼，预防小儿软骨病。2. 其他治疗咳嗽小偏方： 1. 萝卜猪肺止咳汤做法：萝卜1个，猪肺1个，杏仁15克。加水共煮1小时，吃肉饮汤。适用：清热化痰，止咳平喘，治久咳不止，痰多气促。2. 糖水冲鸡蛋补虚止咳做法：白糖50克，鸡蛋1个，先将适量。先将鸡蛋打入碗中，搅匀，白糖加水半碗煮沸，趁热冲蛋，搅和，再倒入已搅取的姜汁，调匀。每日早晚各服1次。适用：补虚损，治久咳不悦。3. 芝麻冰糖水治夜嗽做法：生芝麻15克，冰糖10克。芝麻与冰糖共放碗中，开水冲饮。适用：润肺、生津，治夜嗽不止，咳嗽无痰。注：芝麻1把，生姜50克，共捣烂煮汁服，亦有上述疗效。4. 香油炒羊肝治久嗽做法：羊肝60克，香油30克，盐少许。将羊肝切片，锅内放入香油至80%热，下羊肝及盐翻炒即成。适用：润肺止咳，治久咳不止。5. 萝卜葱白治风寒咳嗽做法：萝卜1根，葱白6根，生姜15克，用水3碗，先将萝卜煮熟，再放葱白、姜，煮成1碗汤，连扎1次服。适用：宣肺解表，化痰止咳，治风寒咳嗽，痰多泡沫，伴畏寒、身倦酸痛等。3. 芹菜根功效治失眠：芹菜根90克，加酸枣9克熬汤，睡前饮服，对老年的高血压、血管硬化、神经衰弱等有帮助，治疗燥作用。芹菜根切碎放进精米中熬成芹菜粥，加1点冰糖，治头痛。芹菜根适量洗净切碎，与其他菜同炒，治疗气管炎。芹菜根60、90橘子皮9克，水煎过滤，加蜂蜜适量，混均服。